痛吗？痛吗？什么？有。痛吗？不痛。痛吗？连睡觉时都在关心外貌。潘玮柏演唱会时被拍下一张脸变超圆的照片，掀起讨论。他见状后也幽默调侃自己，还在社群发出一则潘玮后的一天的影片。又来滴喽。痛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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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而照片被疯传之后的演出上，他也突然灵魂拷问歌迷：今天有下线吗？你觉得？每一场演唱会，你们看到我下线都尽量拍，好不好？要帮我好好的在那些社交媒体上面帮我重申我是有下线的，好不好？你们拍照的时候角度要抓好。那天我看到某个社交软件上面有人从我侧面拍，看起来我很后遗症，请帮我修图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我刚才唱那个，那些就是很凶的歌。后来你对不起，不生气，趁你就说你今天那样的气。你这么凶，旁边有个拿个那个 pad， 然后说：“肥仔你好。”而且不但我姐，我刚唱一个但是我那我对我的，算了，我不想讲我的身材怎么样了。反正我觉得今天很开心。但我跟你讲，真正重要的不是外表，是不是？女孩子们在哪里？男孩子们在哪里？当他们说女孩子的身分类跟男孩子分类是一样的时候，就表示你是偶像实力派。偶像实力派全场认证，潘玮柏幽默自嘲 ，EQ 真的太高啦，完全娱乐综合报道哦。